你是居于紫禁城碎玉轩的婉嫔，入冬以来的第一场大雪，正静静落满整座紫禁城。接下来的这段时光，你将披起暖裘，踏雪出行，走过寂静的公道长街，往倚梅园折一枝凌寒盛放的红梅，再携香回到寝殿，就着暖炉姜茶与满室梅香，在窗外不停歇的落雪声中，慢慢放松身心，沉入安稳柔和的睡眠。你躺在碎玉轩寝殿的拔布床上，帐子垂了半边，岸上的烛火隔着纱帐投出一片温软的昏黄。亥时已过，守夜的工人早将外间的动静放得极轻，连炭盆里银霜炭燃烧的声响都听得见，细碎的像春蚕啃着桑叶。你本已闭着眼躺了小半个时辰，却没什么睡意，倒不是有什么心事，只是夜里静得过分，总觉得窗外似有若无的飘着些声响，不是风，比风更软更轻，簌簌地擦着琉璃瓦往下落。终于还是掀了帐子坐起身，床尾榻凳上搭着你睡前褪下的素色绫缎中衣，你伸手捞过来披上，赤足踩在厚厚的羊毛地毯上，地毯是藏青色的，织着暗纹的云纹，脚踩上去软乎乎的，一点凉意都透不上来。你轻手轻脚走到西窗下，窗纸是糊了2层的高丽纸，不透风，却能看见外面比往常亮些，泛着雪夜特有的朦朦胧胧的白光。你指尖搭在窗棂的铜扣上，轻轻拨开插销，推开了一条寸许宽的缝隙，寒气瞬间裹着细碎的雪沫钻了进来，扑在你脸上，凉丝丝的，带着点清冽的属于冬夜的干净气息。你抬眼往外望，院子里果真白了，厚厚的一层雪覆在青石板上，覆在檐角的瓦当上，覆在院角那几丛苍翠的竹子上，把竹叶压得微微弯了腰。廊下挂着的羊角宫灯晕出一圈暖黄的光，雪粒就在光圈里慢悠悠地飘，像无数细小的白色的星子。原来下雪了。你望着窗外的雪看了片刻，心里忽然漫起一点闲散的兴致。这样好的雪，这样静的夜，若不去园子里看看梅花，倒是辜负了。小主，外间传来浣碧轻得像羽毛一样的声音，他大约是听见了开窗的动静，守在外间不敢进来。你收回手，把窗缝掩上些，回过身应了一声，进来吧。门帘被轻轻掀起，浣碧裹着一身寒气进来，手里捧着一件藕荷色的棉袄，见你站在窗边，连忙快步走过来。小主怎么光着脚就站在窗边仔细冻着？这雪下得大，夜里凉得很。他一边说着，一边把棉袄披在你肩上，又蹲下身，从脚踏边拿过一双绒面的软鞋，要帮你穿上。你退了半步，自己接过来穿上，鞋里衬着厚厚的羊羔绒，脚一伸进去就暖烘烘的。我没事，躺了半刻也没睡着，正巧看见下雪了。你说着，目光往衣架上那领猩红色的斗篷瞟了瞟。去倚梅园走走吧。浣碧手上的动作顿了顿，抬头看你。小主，这都2更天了，园子里路滑天寒的，要是冻着可怎么好？要不等明日雪停了再去。明日雪停了，哪还有夜半踏雪的意思？你笑了笑，语气闲散，穿暖些就是了，又不走远，就去园子里看一眼梅花，折一枝回来插瓶。浣碧知道你素来有自己的主意，
便不再劝，只转身出去吩咐小宫女备上手炉暖耳，又去换了2个值夜的小太监远远跟着，只说婉嫔主子要去园子里赏雪，不必声张，也不用惊动别处的人。不过片刻功夫，东西都备齐了，浣婢帮你一层一层穿好衣裳，贴身的中衣外头先罩了件绣着银线含梅的锦缎棉袄，扣子是圆润的珍珠扣，一颗颗扣到领口，严严实实的，风钻不进去。在外头便是那领猩红色的缎面斗篷，里子缝了厚厚的银鼠皮，摸上去软滑温厚，披在肩上沉甸甸的，暖意瞬间就裹住了全身。斗篷的兜帽很大，边缘滚着一圈雪白的狐毛，浣婢帮你把兜帽戴上，狐毛蹭着脸颊，软乎乎的，只露出一双眼睛在外面。手里塞过来一个缠枝连纹的铜手炉，外头套着墨色的锦缎套子，不烫手，温温的热度从掌心传上来，顺着胳膊暖到心口。手炉旁边还放着个小小的暖耳，是紫貂皮做的，你接过来戴上，耳朵瞬间就被暖意裹住了。都备好了，小主。浣婢又仔细帮你理了理斗篷的系带，在腰间松松系了个结，脚下仔细着点，雪地里滑。你点点头，提着裙摆往门外走。守在廊下的小宫女赶紧上前，轻轻掀开棉门帘，一股清冽的寒气扑面而来。你下意识地缩了缩脖子，随即又放松下来。雪还在下，不是鹅毛大雪，是细碎的密密的雪粒，像撒盐一样簌簌地落着，落在斗篷的帽檐上，落在肩头，落在眼前的雪地上。院子里已经积了寸许厚的雪，白得发亮，踩上去第一脚，发出一声很轻很软的咯吱声。这声音在静夜里格外清晰，像一根细针，轻轻刺破了满院的寂静，随即又被无边的雪色裹住，散了开去。你低头看了看脚下，雪地上印出一个浅浅的脚印，工整的，带着斜尖的绣纹。你忽然起了点孩子气的心思，特意踩着平整的地方走，一步一步，听着脚下持续不断的轻微的咯吱声，心里反倒静得很。院角的竹子被雪压得弯了腰，翠绿的竹叶从白雪里探出来，清清爽爽的。风一吹，竹枝晃了晃，积雪簌簌地往下落，砸在地上，扬起一阵细小的雪雾。廊下挂着的鸟笼里，鹦鹉正缩着脖子睡觉，羽毛蓬得圆圆的，听见脚步声也没醒，只歪了歪脑袋，把脸埋进了翅膀里。碎玉轩的宫门虚掩着，守门的小太监听见动静，赶紧跑过来躬身行礼，声音压得极低：“婉嫔小主安。”你抬手示意他免礼，声音放得很轻：“不必声张，我们去园子里走走，一会儿就回来。”小太监连忙点头，轻手轻脚地拉开宫门，又弓着身送你们出去。踏出碎玉轩的院门，便是长长的宫道。朱红色的宫墙在雪夜里泛着深沉的暗红色，墙头上覆了一层白雪，红白分明，像画里的景致。墙根处几丛干枯的茅草，平日里毫不起眼，此刻也顶着一头白雪，像撒了糖的棉絮，安安静静伏在墙角。檐角的瓦当下垂着短短几只冰棱，透明的像水晶磨成的细针，雪粒落在上面，粘不住，顺着滑下来，悄无声息掉进雪地里。
公道两边每隔10步便挂着一盏羊角宫灯，昏黄的灯光顺着雪色蔓延开去，一盏连着一盏，像一条温软的光带，一直延伸到夜色深处。雪粒在灯光里打着旋儿，慢悠悠地往下落，落在青石板铺就的公道上，积了浅浅一层。你走得很慢，脚步放得极轻，每一步都稳稳踩实了再落下。脚下的雪软而绵，带着细碎的颗粒感，咯吱声细碎而均匀，像一首极慢的调子，顺着鞋底轻轻传到腿上，再漫到心里。寒气透过靴底薄薄渗上来一点，却不冷，反倒让脑子格外清明。你呼一口气，白雾便从兜帽边缘冒出来，在眼前打个旋，很快就散在了冷空气里，像一缕青烟。风从公道尽头吹过来，裹着雪沫，擦着耳边过去，带着点清冽的冷意。斗篷上的狐毛被吹得轻轻晃动，蹭着脸颊，软乎乎的，一点都不扎人。走了约莫半盏茶的功夫，远处传来极轻的脚步声，还有甲叶碰撞的细碎声响，是巡夜的侍卫。他们远远看见宫灯的光影，便立刻停住了脚步。待看清是后宫主位的仪仗，齐刷刷的躬身行礼，声音压得极低，连大气都不敢喘，给婉嫔小主请安。你隔着老远便摆了摆手，声音不高，却足够他们听见。免了，当差去吧，不必声张。领头的侍卫头领躬身应了声音，一挥手，一队人便悄无声息地退了下去，沿着宫墙的阴影往别处去了，连脚步声都放得极轻，渐渐消失在雪夜里。公道又恢复了方才的寂静，只有雪落的簌簌声和脚下咯吱的轻响。又走了一会儿，转过一道月洞门，远远便闻见一缕清冽的香气，不是店里熏的沉水香，也不是胭脂水粉的甜香，是冷的、清的，带着点雪的寒气，悠悠地飘过来，往鼻子里钻，是梅香。倚梅园到了。园门是古朴的木栅门，爬着几圈干枯的藤萝，此刻也盖了雪，像给木门镶了一圈白绒边。还没踏进门，那股清冽的梅香便先涌了过来，不是扑面而来的浓，是丝丝缕缕的顺着鼻息往肺腑里钻，混着雪的干净气息，吸一口，连胸口里积攒的店内熏香的暖意都散了，整个人都跟着透亮起来。园门边守元太监住的小直房，窗纸上透出一点昏黄的微光，影影绰绰能看见里面晃动的人影，想来是正就着炭火取暖。老太监迎出来的时候，身上还带着点炭火气，披着件打了补丁的厚棉袄，领口拢得严严实实。看见你连忙要跪，你赶紧示意浣碧扶了一把，轻声道：公公不必多礼，我们就是进来看看梅花，不扰了园子里的清静，你自去守着吧，不必跟着伺候。老太监连忙应着，弓着身退到门边，把园门敞开些，又小声叮嘱：小主仔细脚下，园子里雪厚，石子路滑，边上有草绳拦着，扶着些更稳当。你点头谢过，提着裙摆踏进了倚梅园。一进园子，梅香便浓了起来，混着雪的清冽气息，裹着寒气扑面而来，吸一口，连肺腑都觉得清爽。园子里种满了梅树，沿着蜿蜒的石子小径一路铺展开去，有红梅，有白梅，还有几株绿萼梅，此刻都覆着一层白雪。白梅落了雪，
远远看去，几乎和雪融在了一起，只凑近了才能看见花瓣温润的白。红梅却不一样，艳红的花瓣顶着白雪，红白相映，像朱砂落在宣纸上，看得人心里一亮。雪还在下，细细密密地落在梅枝上，落在花瓣上，落在脚下的小径上。小径上的雪比公道里更厚些，踩上去软乎乎的，咯吱声也更沉实一点。你走得很慢，沿着小径慢慢往里走，目光从一株株梅树上扫过去，有的花苞还紧紧裹着，像一粒粒小红豆；有的半开着，花瓣拢着，像害羞的姑娘；有的已经全开了，5片花瓣舒展着，露出里面嫩黄的花蕊，雪落在花蕊上，像撒了一层细糖。风从梅之间穿过去，带着细碎的雪沫，吹得斗篷上的狐毛轻轻晃。你把兜帽又往上拉了拉，遮住半张脸，只露出眼睛，看着满树的梅花和白雪，心里空空的，又满满的。什么宫规礼数，什么前朝后宫，什么人心算计，此刻都像被这场大雪盖住了，沉在了厚厚的雪层底下，半点都冒不上来。眼前只有雪，只有梅，只有满世界的安静和清冽。你沿着小径走了许久，渐渐走到园子深处。这里有一株老红梅，树干苍劲，枝桠舒展，开得比别处都成，满树红艳艳的，像燃着一团火。雪落在上面，反倒衬得那红色更艳了。你在老梅树下站定了，仰着头看，满树的红梅开得热热闹闹，却一点都不喧哗，就那样安安静静立在雪地里，红的温润，红的沉静。你微微仰着脸，目光顺着枝桠慢慢走，看一朵一朵的梅花嵌在白雪里，有的全开了，5片花瓣舒展得平平整整，露出中间细细的嫩黄花蕊。雪粒落在花蕊上，积成小小的一堆，慢慢的就被花蕊的温度融成了一滴小水珠，顺着花瓣往下滑，滚到花萼处，悬在那里晃了晃，终于还是掉了下去，悄无声息落进脚下的雪地里，连个印子都没留下。风轻轻吹过枝桠，梅枝晃了晃，上面的积雪便簌簌往下落，像一阵小小的雪雾，落在你的兜帽上，落在你的肩头，还有几粒飘进了领口，凉丝丝的，惊得你轻轻缩了缩脖子，又忍不住弯了弯眼睛。你低头看脚下的雪地，梅枝的影子落在白雪上，疏疏落落，弯弯曲曲，像用墨笔随手画的线条，干净又好看。园子深处有一方小小的池塘，冬天结了冰，冰面上盖了雪，此刻安安静静的。你凝神听了片刻，隐约能听见极细极轻的一声脆响，是冰面底下的水在慢慢涌动，顶的冰壳裂开一丝细缝，那声音轻得像发丝落地，若不是夜里太静，根本听不见。雪粒落在你脸上，凉丝丝的，很快就化了，留下一点湿意。你伸出手，指尖轻轻碰了碰离你最近的一朵红梅，花瓣是软的，润的，带着雪的凉意，像上好的云锦。指尖一碰，上面的雪粒便簌簌地往下掉，落在你的手背上，凉得你轻轻缩了缩手指，又忍不住笑了。这株梅开得真好，你轻声说，声音很轻，散在风里，像落雪一样轻。浣碧站在你身后半步远的地方，也轻声应着，是呢，这株是园子里最老的红梅，每年都开得最早，
也最艳。小主折一支回去插瓶吧，放在寝殿里，连熏香都省了。你点点头，目光在枝桠间扫了扫，选了一支形态舒展的，花朵错落有致，有全开的，有半开的，还有几个鼓鼓的花苞，看着就精神。你扶着枝桠，指尖微微用力，只听咔的一声轻响，枝桠便断了，声音很轻，却在寂静的园子里格外清晰。你把梅枝拿在手里，掂了掂，枝桠上带着雪，沉甸甸的，红梅的香气更浓了，冷冽清甜，顺着呼吸往心里钻。你把梅枝抱在怀里，隔着斗篷的面料都能感觉到枝桠的凉意，还有那股子清冽的梅香，一点一点渗进来，裹着暖意，格外好闻。折了梅，你也不急着回去，依旧站在梅树下，看着雪落，四周静极了，能听见雪落在花瓣上的簌簌声，能听见风穿过枝桠的轻响，能听见远处宫墙根下偶尔传来的极远的打更声。咚咚两下是2更天了。你就那样站着，也不说话，也不走动，怀里抱着红梅，手里握着手炉，暖意从掌心传上来，寒意从鼻尖透进来，一暖一凉，倒让人格外清醒，又格外松弛。不知站了多久，指尖渐渐有点发僵，你才轻轻呼了口气，白雾从唇边冒出来，很快就散在了冷空气里。回去吧，你轻声说。转身往园外走的时候，雪好像比刚才密了些，风也稍紧了点。你把斗篷的兜帽拉得更严实了些，怀里紧紧抱着那只红梅，生怕雪落得太多，压坏了花瓣。回去的路好像比来时短些，许是心里踏实了，脚步也不自觉地缓了。踩在雪地上的咯吱声依旧均匀，像节拍一样，一下一下敲在静夜里。路过方才那片白梅林的时候，风卷着雪沫和梅香飘过来，清清淡淡的，像梦一样。出了倚梅园，守园的老太监还站在门边候着，见你们出来，连忙躬身送了几步，又小声道：“小主慢走，雪天路滑。”你点头谢过，重新踏上公道，往碎玉轩走的路上，遇见了打更的太监，手里敲着梆子，笃笃笃，慢悠悠地走着。他远远看见宫灯，连忙停在路边，躬身低着头，等你们走过去了，才又敲着梆子慢慢往前走。梆子声渐渐远了，散在雪夜里。朱红色的宫墙在夜色里沉默着，墙头上的雪积得更厚了。你抬头看了看天，雪夜的天不是纯黑的，是一种很深的藏蓝色，泛着雪映出来的微光，连星星都看不见，却一点都不压抑，反倒显得格外开阔。走了约莫1刻钟，碎玉轩的院门便出现在眼前了。廊下的宫灯还亮着，守夜的小宫女听见脚步声，早就掀了棉门帘候着。一股暖意从门里透出来，混着沉水香的味道。一脚踏进殿门，暖意瞬间裹了上来，把满身的寒气都挡在了外面。你没有立刻往里面走，先在门边站了片刻。冬日里身子冻透了，不能立刻凑到炭火跟前去，得慢慢缓过来才好。浣碧连忙上前，先帮你把斗篷上的积雪仔仔细细掸了一遍，从前襟到肩头，从帽檐到下摆，手指隔着布料轻轻扫过，雪粒便簌簌往下掉，落在青石板上，很快就化了，留下一小片一小片圆圆的湿痕，
像落在地上的梅花印。掸完了雪，浣碧才小心翼翼帮你解了斗篷的系带，接过去挂在旁边的衣架上。衣架边早就备好了干净的棉袜，是用细棉纱织的，软乎乎的。小宫女屈膝蹲在你脚边，帮你换下脚上沾了雪的软鞋，又帮你套上干燥温暖的棉袜，再换上屋里穿的厚底棉鞋。棉鞋里晒过太阳，带着阳光的味道，脚一伸进去，暖意就顺着脚趾往上爬。刚才在雪地里走了半天的微凉感，一下就散了大半。往暖阁走的路上，能闻见沉水香的味道，比睡前更浓了些。想来是守夜的工人怕夜里凉，又添了些香。炭盆里的银霜炭烧得正旺，没有烟，只有淡淡的炭火气，暖融融地裹着香，铺在脸上，软得像云。暖榻上早就铺好了软垫，坐下去软乎乎的。炭盆里的热气烤得脸发烫，刚才冻得有点凉的鼻尖很快就暖了过来。小主，静静守吧。小宫女端着铜盆进来，盆里盛着温水，温度刚好，不烫也不凉。你把手伸进去，温水裹着指尖，刚才冻得有点发僵的手指慢慢舒展开来，用棉巾擦干手，暖意顺着指尖往胳膊上爬，浑身都松快了。很快，锦溪端着托盘从外间进来，脚步放得极轻。托盘上放着一个白瓷盖碗，还有一碟小小的山药松子糕。小主熬了点红枣姜茶，加了点红糖，温温的正好入口，驱寒气。锦溪说着，把盖碗放在你面前的小几上，又把点心碟往旁边推了推。山药糕是小厨房刚蒸的，不甜，垫垫肚子。你点点头，伸手拿起盖碗，碗身温温的，刚好暖手。掀开碗盖，一股甜香混着姜的辛香飘了出来。茶汤是透亮的琥珀色，冒着淡淡的白气。你用碗盖轻轻撇了撇浮沫，吹了吹，小口抿了一下，暖意顺着喉咙滑下去，一路暖到胃里，连四肢百骸都跟着舒展了。姜味不重，煮得很透，没有辛辣的刺激感，只有淡淡的姜香，混着红枣的甜，还有一点点红糖的醇厚。喝下去，浑身都暖和。你慢慢喝着姜茶，偶尔拿起一块山药糕，糕做得很精致，小小的一块，上面印着梅花的纹样，入口软糯，带着山药的清甜和松子的香，甜淡适中，一点都不腻。夜里不宜多食，你吃了2块便放下了，刚好压一压夜里的空落感。喝了大半碗姜茶，浑身都暖透了，鼻尖甚至微微出了点薄汗。你放下盖碗，想起怀里带回来的红梅，便对浣碧说，去把岸上那只汝窑胆瓶拿过来，注半瓶温水，把梅花插起来。浣碧应着，很快便取了瓶子过来。那是一只天青色的汝窑胆瓶，釉色温润，开着细碎的冰裂纹，最适合插一支梳梅。你亲自接过梅枝，小心翼翼地拂去上面的雪粒，又整理了一下花瓣，才慢慢插进胆瓶里。你调整了好几次角度，让枝桠斜斜地伸着，花朵错落有致，高的高，低的低，疏疏落落的，刚好合了疏影横斜的意趣。花瓣上残留的雪粒慢慢融化，水珠顺着花瓣往下滚，滴在岸上，晕开一小片圆圆的湿痕。你坐在岸边，就着烛火看了好一会儿。烛火是暖黄色的，灯芯剪得齐整，火苗稳稳的，
只有偶尔被风吹得轻轻晃一下。火光落在汝窑胆瓶的天青色釉面上，泛出温润的柔光。那些细碎的冰裂纹在光影里若隐若现，像冬日湖面冻住的纹路。红梅的影子投在后面的白墙上，疏疏落落。风从窗缝里钻进来一点，枝桠轻轻晃，墙上的影子也跟着轻轻晃，像活过来的水墨画。梅香慢慢在店里散开来，不像在园子里那样清冽，混着店内的暖意和熏香，变得温软了许多，淡淡的萦绕在鼻尖，闻多久都不觉得腻。案上摊着的宋版诗集，纸页微微发脆，是经年累月的旧纸特有的质感，指尖拂过去，能摸到字迹微微凸起的触感，墨香淡淡的，混着梅香，格外安神。你随手翻了2页，刚看到写梅花的句子，外间的帘子轻轻动了一下，锦溪轻手轻脚走了进来。他手里拿着一根银质的火柱，走到炭盆边，轻轻拨了拨盆里的炭块，把烧得发白的炭拨到中间，又添了2块新的银霜炭进去。动作轻得很，连炭块碰撞的声音都压得极低，几乎听不见。拨完炭，他又走到岸边，用银剪子轻轻剪了剪竹芯，把火苗拨得稍暗了些，免得太亮，晃眼睛。做完这些，他又悄无声息地退了出去，连门帘落下的声音都轻得像羽毛。窗外的竹叶被雪压得低低的，风一吹，积雪簌簌往下落，打在窗纸上，发出极轻的沙沙声，像春蚕在啃桑叶。檐下挂着的铁马被风拂过，发出叮铃一声轻响，脆而不亮，慢悠悠地在静夜里荡开去，很快又被雪声裹住了。岸上还摊着下午没看完的一本诗集，是宋人的本子，字式工整的小楷，墨香淡淡的。你随手翻了2页，刚好翻到写梅花的句子，字里行间都是清静的意思。你看了几行，烛火晃了晃，光影在纸页上跳，眼皮却渐渐沉了起来。许是走了半夜的路，身子乏了；许是暖香熏着，人容易困；又许是雪夜太过安静，天生就适合安眠。小主，该安置了。锦溪轻手轻脚地走过来，声音压得极低。被窝已经铺好了，放了汤婆子，暖得刚好。你点点头，合上书，站起身来。寝殿的里间，拔布床的帐子已经挂起来了，床上铺着厚厚的锦被，绣着暗纹的缠枝帘。浣碧走过去，伸手探了探被窝，笑着说：“正暖和呢，小主快躺进来吧。”你走到床边，浣碧帮你解了紧袄的珍珠扣，一件一件脱下来，叠得整整齐齐，放在床尾的衣筐里。你身上只留了月白色的绫缎中衣，软软的，贴在身上很舒服。浣碧又帮你摘了耳上的珍珠坠子，凉丝丝的，放在床头的妆帘盒里。最后，她帮你把散下来的头发松松挽了个随云髻，用一根素银的小簪子别住，免得睡的时候压得头发乱。好了，小主。浣碧轻声说：“夜里要是渴了，或者要添炭，叫一声就是，奴婢们在外头守着。”你嗯了一声，掀开被子躺了进去。被窝里暖融融的，带着阳光晒过的棉絮特有的松软气息，还有一点淡淡的熏香。汤婆子放在脚边的位置，用布包着，热度刚刚好，不烫人。温温的暖意慢慢从脚边传上来。刚才走了半夜路，有点发酸的脚渐渐舒展。
浑身的肌肉都跟着松了下来。你把被子拉到下巴处，侧过身，脸朝着外间岸上的方向，肃纱帐子垂着，朦朦胧胧的能看见岸上烛火昏黄的光晕，还有那只红梅疏淡的影子。窗外的雪还在下，簌簌的，沙沙的，落在琉璃瓦上，落在院中的竹叶上，落在廊下的宫灯上。声音很轻，很匀，像有人在耳边用极轻极柔的声音说着无人能懂的低语，一下一下拍在心上。炭盆里偶尔传来一声极轻的噼啪声，像小小的星子炸开，很快又没了声息。远处传来三更的亘古声，咚咚咚，三下，闷闷的，隔着层层宫墙，隔着漫天大雪，模模糊糊地传过来，像从很远很远的梦里飘来的声音。你闭着眼，鼻尖萦绕着淡淡的梅香，还有被窝里暖软的气息。你整个人陷在松软的被褥里，像沉进了一团温软的云。白天里微微发酸的肩颈，此刻被被窝的暖意裹着，一点点舒展开来，紧绷的肌肉慢慢放松，连指尖都透着懒洋洋的暖意。脚边的汤婆子热度刚刚好，不烫人，温温的热度慢慢渗进棉絮里，顺着脚踝往上爬，漫过小腿，漫过膝盖，最后连腰腹都跟着暖融融的。耳边的雪落声一直没停，簌簌的，沙沙的，均匀又柔和。你慢慢调整着呼吸，让自己的呼吸跟着雪落的节奏，一呼一吸，慢慢的，长长的，胸口轻轻起伏着。脑子里的念头越来越淡，像落在温水里的雪片，刚冒出来就慢慢化了，散了，没了踪影。不用想明日的晨昏定省，不用想宫里的人情往来，不用想任何费心的事，此刻只有满室的暖，满鼻的香，还有耳边永不停歇的温柔的雪声。远处偶尔会传来极轻极远的脚步声，是巡夜的太监踩着雪走过，慢慢的近了，又慢慢的远了，最后消失在层层宫墙的另一边。还有檐下铁马偶尔的轻响，叮铃一声，要隔很久才会再有一下，像梦里的声音。怀里好像还留着方才抱眉之时的清冽凉意，掌心好像还残留着手炉的温厚暖意，脚边是汤婆子源源不断的热度，耳边是永不停歇的温柔的雪落声。思绪慢慢飘了起来，想着明天早上起来，院子里该是白茫茫的一片了，竹枝上的雪会更厚，说不定要压弯了腰，得让小太监们扫扫廊下的雪。想着明天早膳，小厨房该会做热热的腊八粥，糯糯的，放了红豆和莲子，就着爽口的酱菜吃，一定很舒服。想着岸上这只红梅，若是养得好，能开上3、5日，这几日寝殿里都有梅香了，念头越来越轻，越来越散，像飘在风里的雪粒。眼皮越来越沉，像坠了小小的雪花，重得抬不起来。呼吸慢慢变得匀静绵长，胸口轻轻起伏着。雪还在下，簌簌的，沙沙的，落满了紫禁城的红墙黄瓦，落满了倚梅园的千树梅花，落满了碎玉轩的庭院竹枝。夜还很长，很静，很安稳。你蜷缩在暖融融的被窝里，被梅香和暖意裹着，一点一点沉入了柔软而安稳的梦乡。梦里大概也落着雪，
也开着满树的红梅，清冽、安静，没有纷扰，只有无边无际的温柔的白。